不要着急确定，唱歌不会是你这辈子的职业，或许是呢。麻烦你伤我心，麻烦你使我再下沉，麻烦你用心使我痛哭可以更兴奋。天赐的声音，点解会咁精彩？想对孙静讲，我觉得他是最懂流量密码的音乐总导演，我觉得他每一次都可以抓住音乐的话题和重点。这一季天赐，我想表现的是现在的我自己。只要有我在的每一个舞台我都挺满意的，因为学到了很多不同的东西。困难和简单对我来说就像波形图，有低谷就会有高峰，只要我脚步别停，继续跑就行。我新专辑的先行曲，哦哦哦，点到为止。我现在的心情就是想唱一首歌。我一路向北，离开有你的季节。我会在妆前的时候敷一张面膜，就会在让你一天肌肤水当当的情况下到晚上都不会拔干，所以你学会了吗？今日我要教给大家打领带。打好了。对，因为我本身是个不会打领带的人，所以推荐大家买一个这样子不用打的领带，就可以让你的生活更加方便。我们天赐的声音第四季见，拜拜。